汉寿亭侯，月结桃源经，书于玉泉寺，夜梦与凡人。万经千典有，无经未举行。这耳传尘世，不可视为轻。太上老君三界灵，众圣五岳雷电神。五湖并四海，日月斗星辰。天下城隍听号令，万方土地各遵行。万圣朝真君奏议，普天之下尽颁行。于是救苦大仙、太上真君、太白金星，共同注解，复奏明章，行于四海。黄土巩固，万民永赖。元始第二，吾乃子为宫里诸医神，且管文昌五区星。只因张仙无主侠，敕令随吾未从神。检点少男与少女，或损阴至绝子孙。送生催生及难产，内腰伤残斑痘疹。如有焚香拱送者，转或未详显圣灵。今有塑化无相者，策立张仙持弹弓。见之战国清凌乱，命吴陵凡救万民。玉皇赐我名和姓，子虚武转作忠臣。灵童解释诸侯难，绝却奸情并国心。楚无道，九荒淫，昭关过此难，吴越动刀兵。道无一生为孝子，数世作忠臣。敕令我管钱塘事，昼夜领朝行。汉室多奸党，改姓下凡尘。春秋丈夫制，生长解良辰。指官为我姓，下界又称臣。幼儿离乡，壮而出世。大丈夫以四海为家，何患乎吾无兄弟。入桃源，睹两人奇异，请问英雄何处。雄赳赳朗曰张飞，貌堂堂温言刘备。出身同的金逢主，须呆晚天河水来荡涤。臣栽蒙虎风云会，宰牛马，昭告天地，结义匡扶汉室。破黄金，诛董卓，吕布弼。结寨剿曹坚，转入空营内。燕吕散徐州，且扫无存地。剪逐张辽谋，破壁云长义。将汉不将曹，忠臣不事耳。封汉寿亭侯，应吴汉重铸。三日华言，曹满美意。颜良文丑统兵围，敢对立功，可酬曹归计。封金却应三辞操，妾眷寻兄一点忠。千里寻兄添义气，五关斩将有威风。离合英雄乾坤内，相逢兄弟古城中。至上虽高无绝胜，运筹故时少金轮。三叶茅庐，卧龙宴起，大梦谁先觉，平生我自知。草堂春睡足，窗外日迟迟。未出茅庐，三分已定。孔明原是广惠星，即是前朝颜子陵。此生诸葛亮，再送诸文公。轮回三世香，永不下凡尘。鼎足三分闲的窄，江山惊唤许多人。大哥已在清虚府，关某今掌三天门。三弟四川为土谷，美其忠良护国心。再送一姓岳飞将，在唐改会曰张巡。轮回三转皆忠烈，上帝封为护国神。小可兵戈不岔路，大难为邦在下城。天下城隍皆将相，正直为神谷至今，
为人忠孝感天地，岂在持斋佛显灵？饮食衣服修华美，随着随餐莫厌增。禽兽一切皆性命，无故自食改生灵。一切化身皆活命，何苦张弓补往虚？草木花果修折彩，严冬零落发阳春。万物息寒天地化，衣食生长与人灵。尔能遵守习万物，福有攸归或不亲。勿为善小而不作，勿为恶小而可行。天网恢恢分曲直，神灵赫赫定窥盈。孝悌忠信人之本，礼义廉耻人之根。尔能听无行善事，定有祥云足下腾。无受三天门掌握，万神启奏无先闻。善者记录加官爵，恶者遭殃绝子孙。报应迟速时未到，昭彰早晚祸福临。修道天高无耳目，亏心暗室有游神。敬神如在须沉静，不可狂言泄圣明。力学第三。无素懒春秋，又观孔孟，唯以孝弟为先，修身治国为本。一端风起，兵戈伤残民命，十余年甲不离身，刀无捷径。夜无稳睡三更，日不饱餐一顿，东战西征，百战而江山才定。白了须鬓青星，力倦马雷刀钝，费尽赤胆忠心，换得各封侯金印。到如今，乱臣贼子，捕风捉影，奸贪谗逆，结党凄凉，言无一定，不思礼义廉耻，孝弟忠信，是美胡行，旅途侥幸。篡君位，戮忠臣，好获财，淫美色，杀人纵性，只顾爽心乐事，岂晓得后来报应。古今好事多磨，无勉强苟求捷径。如彩云流离，鲜花明月，人不知机。如钢刀快缺，妄动横行，造下了些冤孽。远则几年，近则数月，报应无差，法难漏泄。如人未遭逢，各有时节，当思守命由天，安贫乐业。如百亿仓足成功，其物焉能精竭，草木不能培植，难长许多枝叶，五谷少用根除，苗虽秀而不实。文臣时改寒窗，方朝精阙，武将百战临危，使得公侯并列。吾乃日月精忠，乾坤大节，天崩我崩，地裂我裂。道告第四。又奉上帝加御敕，掌握凡间善恶人。万国九州皆敬服，道无中亦独称尊。塑形画像乾坤内，如我英雄有几人。火龙烧赤兔，水兽炼青风。卧蚕眉八字，丹凤木双金。五龙须百尾，一虎鹅摇身。金钟冲日月，意气贯乾坤。韬略齐孙膑，计谋胜范增。须长亦更长，面赤心犹赤。英雄气盖世，竹残刀破壁。风库应悬梁，绝路辞不受。偃月刀磨人快，叹兄弟不在。卧蚕眉锁未开，恨江山几改。更古功名难比并，三天门下封元帅。稽首顿首，上帝敕令各部将帅。经传下界，抄录讽诵如在，人能遵行，细玉妖精，官居千载，能权一世，峥嵘三代。清晨法旨，汇集诸神施行。
节序第五，者忠良，节力匡衡，孝顺无改，廉洁不乱心田，节义临危不败，忠孝廉洁之章听节。君使臣以礼，臣事君以忠，日用朝廷禄，当思补报功，报国臣之本，习促将之宏，不恃文臣过，不灭武将功，记录文华殿，举何见章功，丹青如赤日，未必至三公。秦桧是魏犬，岳飞四帅中，魏人孝魏孝顺两景相，勿使恼怒常使欢，一保持无才，病医药必自兼，急需常过献亲钱，夜不解衣朝不食，时时刻刻在身边，耳能顺耳孝，点点滴看眼前，大顺孝，地位传，二十四孝及周全，在生不供奉，死后祭灵前，不孝子惹灾迁，虎寒蛇咬病相缠，官刑牢狱遭充沛，水火之灾时可怜，或是悬梁刀毒死，不孝之人苦万千，速速改，莫迟延，世人孰无过，改之为圣贤，人无过，独行权，连声位，节声言，细检点，必宜贤，昔贤昔圣由天命，学理学诗听自然，却周粟隐山川，为人似玉无瑕殿，立志如同铁石坚，守己路莫训偏，损人利己子孙冤，廉者不受皆来时，志士不引道之权，慈奉元献节，为精良正廉，坐怀不乱柳下惠，庇护无荣辱众廉，一时怎如草里美，瓜季何胜菜根甜，俸禄只堪公礼仪，举家食费锦盘桓，百工抬回施节物，满箱装果内心钱，吃账徒留谁不怕，劝耳抬头看上天，纵容男仆如狼虎，谋占君民的雨田，事败欲衰参节告，把种平房冤报冤，富难穷极为倡导，恨杀当初恶要钱，人之节如竹又如月，广大与高明，圆融更清洁，一身直不弯，挺挺七霜雪，一镜参天秀，五风弄明月，而阴气竹林，点点斑皆写，即如苏五丈，树有十二节，李陵屋其间，苏五尽其列，众生始西域，三十六国阙，节一权，神圣月，或掌天曹氏，或普成黄缺，或生公与侯，富贵千年也，乱臣并贼子，每把忠良也，一见须欢喜，心口各相别，心藏丈八毛，一存三尺铁，舌下有龙泉，杀人不见血，贪酷客奸缠，自允儿孙绝，无畏吃长斋，无不信一说，地狱即成皇，三宝光日月，救济急难人，就是解冤结，此四节忠孝廉洁，祥民圣阶。后列二十四节，擎天顶的蒙永神，捧日举月普照神，列肃章心明朗神，疑心换豆包亮神，腾云驾雾飞渡神，驱雷彻电威烈神，呼风唤雨扰攘神，坠漏雨霜普费心，飞沙走石节路神，翻江倒海五湖神，崩山颓岭铁甲神，洞水开冰结化心，焚炎烛火流光心，开花结果娇媚心，长河秀骨意会心，
抽牙战夜发玉心，枯木何则催结神，走兽飞禽捕捉心，鱼虾蟹鳖踊跃心，飞跳蛛虫缠扰心，作文至字文昌心，新兵布阵五驱心，考证岁时测运心，造作工艺巧作神。众星听令，各回本部，变化发生，稽首神明，无极众圣，不可思议功德。经验第六，值年值月将，值日值时神，夜叉黑煞帅，日令皎洁兵，往来细鉴察，不得漏毫分。会同家宅鬼神，者令司命君，如有前送男和女，速速报之闻。家宅公辞经，妖媚化未成，传周奉辞经。风波即刻平，行人配此经，路途保安宁。书生看此经，不久不轻云。妇人送此经，儿女无难成。若为王化念，王化早超生；若为父母念，父母享霞龄。焚香高诵念，祈福即来临。日念三五遍，或诵百千声。人能超应诵，诸吉不相亲，诸神皆欢喜，宅舍并光明，或赐福与寿，或婴儿与孙，凶事化未及，福禄受众增。斗口天君亲奉汉室汉寿亭侯，关圣大帝敕令。大帝曰：吾曾言，日在天上，心在人中。心者万事之根本，儒家五常、道士三宝，皆从心上生来。人莫大于忠孝，亦莫大于廉洁，二者五常之首。圣人参赞化育者，此而已；仙佛超神入化者，此而已。自有天地以来，这个无极太极之理，浑然包罗。古今常玄，诸帝王圣贤仙佛，万经千典，只是明此理，成此事而已。吾系子为元中，火之正气。火，黎明相也，故主文昌；火，又烈性也，故主武曲。文主仁，仁守忠孝；武主义，义守廉洁。为是举天下万事皆为圣贤仙佛，此有昼无夜，有阳无阴，绝无之理也。自战国以来，吾出仕匡君救民，不得已以公善之心忘事，此桃源经之所以现身说法也。奈何世之人，真性不密，邪僻用心，见无平常之言。不曰圣人不出此交经语，则曰圣人不出此浅近语。呜呼！势必欲无重作五经，呆世之至于贤不孝，皆尽读之乎？不读此也。现在身列文儒，亦妄行止薄。吾因周子，
领领持诵多年，只得注解明白。如再有善行诋毁者，轻则令瘟火灭之，重则命周仓斩之。无悔。明圣经本系梦与玉泉四僧，僧醒而传述。首句汉汉，上一汉字，乃代名，即大汉也。汉寿亭，系地名也。其先祖父人人诵此经者，是以孝念心动人心也。中言经中冲日月，意气贯乾坤，即孟子所谓三呼天地也。曰念赤须长者，即大学所谓心广体盘，孟子所谓罪念盎背也。至投胎转劫之说，儒者不言，不知世道两门，并非无据。是历察古今，借尸还魂，灵可转寄，亦勿入胎，岂少也哉？吾言在列国，在汉，与在唐宋之言，实非狂也。诸君是对何之？在四章言中，文武臣僚皆当敬体，则是三代以上之臣也，魁龙一高其人也。言孝，则曰不解衣不食，则是善请门，文王其人也。滴水还原，孙幼孝子，则子孙保之，大顺其人也。说到二十四孝，古今朝如日月，隔天地，动鬼神，岂非确然可据者哉？连在周礼，以六纪未定，时从义字终身，故谓愚昧者痛斥，而连泉倒水，举一二而以阔之也。节如竹，竹有云也，如月，月有度也。非云则混，非度则昏。古今大节不愚者，愚亦殆尽。后遣诸神鉴察，以实素应，无益大备佛心。以我未教，我故不辞；以我未遣，我亦不辞。但愿人人从此教言遣言作去，一一果自信于心中，然后探圆妙之理，入上圣之班，无益不怪，而且快然也。将此语者灵官传世之之，为此数告周凯人等，一心体此，以心应心。心在人中，日在天上，清哉物乎？清净经。